这台是展示厅里面全新的2015年小欧。再做一个改装，那个旧欧，都是有一样的问题。齿轮箱的声音很大声，尤其起步的时候，是因为这一块塑胶是松的，所以改装的方法就是把它拆掉。你看，好，然后里面有个飞轮。这个噪音的来源就是这块松动的塑胶的检视口，然后我们将会把它拆下，然后我们用高温垫片胶将它的四周把它固定，然后以后起步的时候就不会有这个震动噪音。这个齿轮箱 CVT 的变速箱的检视口，我们封起来了以后，如果下次要检查的时候，那是在齿轮箱有问题或出状况的时候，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只要用螺丝起子稍微把它轻轻的一敲，这一块塑胶件就会跳出来，一样可以做维修。高温垫片胶封完了之后，我们再把它装回去，就不会摇了，就不会摇了，也不会有那个震动的声音，引擎的声音会降低很多，噪音会降低很多。尤其是在吹油起步的时候，引擎低转速的时候，会少了那个震动的声音。